大家好，你出差、旅行在外，觉得最麻烦的是什么？对于我来说，最麻烦的莫过于我的内衣干不了。比如说内裤呀、袜子之类。早些年就已经有了旅行在外可以用的一次性的纸内裤，但是那个时候袜子是没有一次性的。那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好消息，咱们差旅途中也有品质很好的一次性袜子出现了。它就是 TTL 的一次性袜子。这个是旅用的啊。这个袜子里边是独立的包装。它一包有6双都是独立小包装。那这2个小包装呢是有粉色的颜色，还有白色的颜色。我自己觉得有了这种一次性袜子之后，我的差旅变得很方便了。看一看这个袜子好在哪里？弹性非常强。你看一看，这拆的是一个粉色的，这条粉色的袜子呢搭的是白色的边，从美观上面看也是很好的。那它的弹性非常强，你可以看到可以拉得很长，所以包容性很足。它是没有大小号之分的，咱们女性都可以用。TTR 的这个一次性的袜子，因为它的高弹设计，它是穿着不易掉跟的。我自己来回起码走了几公里，穿着这个袜子它都没有掉跟，很好穿。而且它的材质是比较贴肤的聚酯纤维材质，穿在脚上是非常舒适透气的。除了参与这个场景，你遇到了梅雨季节，袜子干不了的时候，你可以考虑用这个 TTR 的一次性袜子来代替。你在运动之后要去参加其他的聚会，那么有了这个一次性的袜子也是很方便的。所以今天给大家推荐 TTR 的一次性袜子，真的好用哦。